男孩子蛮喜欢要求女朋友可不可以变装一下，是在家里过情人节的时候，然后我就会有求必应。就是哎呦，你可不可以办什么？有求必应，家里的约会。哇，这个一看就是要变变的嘛。家里啊，在家里不变变，念经哦。哎，哇塞，家里穿这样，哎，约会，这是约炮，不是情人节？那你怎么样？哎，今天我们前节我们来那个金刚经吗？不是，情人节，所谓情人节约，通常都是我还没有到手的嘛。啊，大家约在这一天是最高潮的时候嘛。你直接给我来这个，不，因为已经约在家里了，就表示可以的，对，就是可能吃完饭了什么的，回到家里面。哎，你不要看有的年轻人是喜欢在家里约会，对对，而且你看，对，玩个小游戏，喜欢煮菜，抓兔子，哎，没有，之类的，我是无肝啊，抓兔子，我不能抓兔子，我不会误会，抓兔子太多了，不是这个有时候有没有？吃完饭很开心，回到家。你先去洗澡，哦，这样 OK， 然后一出来变这样，这样就非常 OK， 是不是？来，预备。哦，这个小坏坏，哎呦，有哦，兔尾巴，兔尾巴，有没有？我看他胸毛，你看他胸毛，那怎么胸毛？哪国立化妆的？你刚刚台湾黑熊啊，我说你刚刚就是 no 了。一二三，喂，小鹿最到战斧。对，因为我曾经就是有一个男朋友，然后我后来就发现，其实男孩子蛮喜欢要求女朋友可不可以变装一下，是，男生好像很喜欢，所以后来呢，满足一下幻想。对，后来我就发现，在家里过情人节的时候，然后我就会有求必应。就是，哎呦，你可不可以办什么？有求必应，兔老，兔老什么东西？兔老什么兔老？兔女郎，兔老郎 ，OK， 有求必应。对，然后就是想说，可以会害羞，就扮装，就是反正只有两个人嘛，所以就愿意为了男友变装。会有那种，哦，老爷不要，哦，那种原味。又是丫鬟，那老爷菲律宾没有这种。有啦，菲律宾没有，你菲律宾讲英文的。那我们是。Oh, Daddy, don't。遇到这种，你又要扮吴刚了，要伐木了。哎，情人节你会准备什么？像如果就是已经约在家里面，我有一个送过一个我觉得还不错的礼物来了。我送男友就是一套质感很棒的床单啊，就是他回家之前他会弄湿是不是？不是，我就是把他的床单换成那种很舒服的丝，就是他躺在床上，他就会想到我。哇塞，对，一直让他记得我。哎，这蛮有创意的，而且他还会做菜。对，居家系女友。直接下面给他吃，哎呦，而且不是按摩，不是指压碎配，油压，咕哩咕哩哦，对，就让他当一日老爷这样子，哎呀，一个，哎呀，你想要在我哪上班？哎，怎么这么会呢？真的，遇过最烂的情人节礼物。哦，我收过一个非常非常烂。那个时候，那任男朋友他工作确实比较忙，然后但是呢，他就在情人节的时候送了一个很大的人形娃娃，上面贴着他的脸，然后他告诉我说，如果我上班很忙没办法陪你的话，他可以代替我陪你。这也是那个娃娃，他的那个胯下还有很诡异的那种棒状物，是不是后面那一尊啊？我看到觉得超恶心。啊，这男朋友怪怪的。我也觉得他怪怪的。对啊。然后像比如说，我之前也有收过一个我觉得很好的礼物，是一个手环，我就觉得很漂亮。嗯。结果后来呢，我也就是心血来潮，就翻了那个男友前女友的 FB， 发现他有一堆跟我一模一样的饰品，才发现我的男友懒得想我喜欢什么，干脆买跟上一个一模一样的。以前送过什么，今天就现在在送我，然后就一组的，你知道吗？太不用心了，超不用心的。你根本就是他生命中的过客。这个我真的超生气。他是玩家，我也觉得被玩去。请问一下，那个那个人偶也跟他同一个人？不同啦，不同。那你真是不同。我也觉得我遇过真的。你怎么都认识这种的？那个人偶，我还碰过情人节。然后呢，他说要给我一个大惊喜，让我感受人生不一样的那种体验。嗯，然后就我们就开很久的车到山上去，然后他还叫我蒙眼罩什么，结果我眼罩拿下来看到切结书，他带我去高空弹跳。
我是那种去游乐园连那种云霄飞都不敢坐的人，我也是当下大暴怒，因为我期待的是可能什么山林间他会放气球或者是放蜡烛什么，给你一个惊喜，还有什么爱心，对他讲的，他让我期待感太高了。你误会，他的气球跟那个爱心啊什么的，是放在下面，你要跳下去是吧？太近了吧！不对了，你连吹到了气球，还没甩，还没上面，这个是女仆，这个。是，这个是哪里的女仆？这真的是女仆，嗯，这个角色，是是是，这个皮肤。你什么时候开始接触 cosplay？ 大概很小的时候是在国中，然后那时候比较没有自信，然后很喜欢动漫又很宅啊，嗯，后来接触到 cosplay 之后就，可以化妆哎，然后也可以就是把自己变得很好看，又可以穿到很多不同的服装啊造型。就开始越来越有自信。是，请看他的照片。哇哦，这个帅，好大一把枪。对呀，嗯，这是动漫里面的吗？对，这也是一部动漫，它叫《天元突破》。哦，天元突破，那枪多好好笑，还有黄色、黑色，就完全照动漫里面做的，全部还原。来，下一张，这是仙女啊，仙女啊，对，这里还有蝴蝶。就是这个都会后置去 P 上，对啊，但是很屌哎，这个很厉害啊，这个景太美了吧，人美，后置其实这个地方在黑森林而已。哦，黑森林，对，阳明山，对，以前比较内向，我就会很喜欢那种很阳光的，然后很活泼的，是，对，你会扮成一颗太阳出来吗？然后旁边会有后裔，太阳公公，向日葵，你去废墟拍照遇到好兄弟。我觉得那个好兄弟是色的好兄弟。为什么？怎么说？因为我们那时候就是跟朋友，我们大概凌晨去拍。那有时候我们那种 cosplay 角色很适合那种废墟的场景，嗯，因为废墟的场景会笼罩出这个角色就特别的帅。嗯，那我们刚好那一次的角色也是一个布料比较少，他就开深 V。嗯，那我们拍完结束之后啊，就啊好开心哦，耶！拍完了，离开的时候就不对，我开车怎么？后照镜就被啪一下，我就听到这个声音，我就慢慢转过去。可是我也很胆小，我就不敢出去把它推回去。我当作说服自己，什么都没有看到，就继续开。然后后面突然出现一台摩托车，它的大灯就一直疯狂闪我的后照镜。我整个超火大了，我跟旁边的副驾的朋友跟后座朋友就说：“后面那台摩托车超机车，还一直用龙头闪我们的后照镜。”他们就安静的，因为没有摩托车，因为没有，对他们没看到。哎呦！后来我就开始飙脏话嘛，因为大家都说遇到的东西就是要飙脏话。我们的导航路线就开始变回去原本回来的那个时候，就回去那边原本的废墟路线，导到回去的。对，然后我就废墟超毛，这样还没有结束，还没结束。对，后来我们就是离开那个地方之后呢，在士林的一个十字路口，然后那个十字路口就是我有点瞬间小恍神。等到我回神过来的时候，就是旁边的朋友他们一直疯狂叫我的名字，而且他们不敢叫本名，他们说水下水下水下，然后就赶快踩刹车，然后头一抬准备要转过去跟他们说对不起的时候，红灯嘛，从左边冲回来轿车。哇，他就是要抓你耶。那个地方之后真的不敢再去了。那你可以告诉我地址吗？我想带张立东去。不是，那你这么爱 cosplay， 那个男朋友会不会要求你？今天晚上我们来cosplay一下，抠一个啊！哦，真的，曾经交往过对象有这样的好奇，要刚刚那一套的。嗯，可是我真的无法接受，因为我自己先说，我自己喜欢 cosplay 是因为我对这个角色他很喜欢，所以我才想要变成他嘛。嗯，那这是我自己个人部分。那另外，我觉得说在夜晚的时候出 cosplay， 然后发生一些比较特别的事情，我觉得真的很奇怪。因为你想想看嘛。就是如果弄一下，然后假发歪掉，真的已经是惊悚了。这样好不好？那扮护士可以吗？哦，其实可是这种护士他比较算是装扮，他空姐不算 cos 角色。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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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。老师可以吗？老师我可以。